大家好，我是自然会头皮管理师。大家洗完头、梳完头发之后呢，有没有发现到地上以及排水孔有大量的毛发掉落的痕迹？但我们会随手拿起了吸尘器以及扫把来处理这些毛发，但是呢，这些都是治标不治本的。因此呢，自然会头皮管理师建议大家使用了健发洗发凝露，里面添加了蓝铜生态非含药性的健发成分，以及桑白皮、有机的白茶，这些成分呢，能够有效的能够巩固我们的发根，使我们的头发呢不容易断落，因此呢，能够有效的减缓落发的问题。